接着就正式进入重量百分浓度。重量百分浓度就是100公克溶液中所含有溶质的克数。当初上课的时候跟你说过了，算浓度就是算比例，谁跟谁的比例，糖在糖水的比例，什么比例随便，你用不同的比例算就出来不一样的浓度单位。重量百分浓度用的都是公克，就是糖水有几公克，糖有几公克，换成那个比较神奇的伟大的话，就是这个100公克溶液中所含有溶质的克数，公式就长这样。比例下面就是总共有多少公克的糖水溶液，上面是有多少公克的糖溶质，出来就叫做重量百分浓度，要乘100%是数学上要求的，形式上要有百分符号，那你就要乘100%才会出来是26.8啦，35.2这种，所以是数学上的形式的要求。那么就简单，就是糖水中的糖，好，溶液中的溶质，然后都是用公克做单位，公式就长这样。重量百分浓度，溶质克数除以溶液克数乘100%，这就是重量百分浓度的公式。好，比例，糖在糖水的比例来算浓度，重量百分浓度就是算公克的比例，质量或者重量的比例，重量百分浓度，就是我们公式就长成这样。 OK， 好，就长这样啊，记好，那你就会继续做考试，当然就可以考计算题，但是有讲过了，不见得要考计算，就考观念也可以。另外要溶解度，一杯水无法无限制的溶解糖，有一个限度，那这个限度就称之为溶解度。那我们会写成这样，克除以100克的水，其实不见得是100克的水。如果你溶于酒精，就写100克的酒精；如果你溶于甲苯，就写100克的甲苯。但是因为我们国中基本上只教水溶液，所以我们就是100克的水溶几公克。如果我这里写25，就是100克的水最多溶25公克。这里就有一个问题，什么问题？换算的问题。我给你溶解度，换算成重量百分浓度，我给你重量百分浓度，换算成溶解度，要注意，注意什么？分母不一样，这里是100克的水，100克的溶剂，重量百分浓度是100克的糖水，100克的溶液，所以一个是溶液，一个是溶剂，它的分母不一样，换算的时候要注意，要溶解度啊，一定的温度压力之下，我们的一定量的溶剂只能够溶解一定程度的溶质，这个称为溶解度，我们会用这个方法来表示，当然也可以用所谓的饱和浓度来表示啊。所以100克的水溶25克，表示100公克的水最多就溶25公克。刚刚跟你讲过了，你把它换算成重量百分浓度，要注意分母不一样，这里是100克的水，要换成百分浓度是100克的糖水，糖水。那么理论上它温度压力不同，溶解度不同，所以你在写的时候要注明温度跟压力。那你的考卷上通常只有温度没有压力，因为我们基本上都是在一大气压下做的，我们就把它省略不写，省略不写。OK， 这叫做溶解度的意思呢，这里就会出现很多不太需要计算的考题，观念的考题。好，那请你注意，刚刚讲过了，重量百分浓度跟溶解度表示法，它的分母是不一样的，分母是不一样的，好，分母是不一样的，换算就要注意，一个是糖水，一个是水，啊，一个是溶液，一个是溶剂。换算的时候要注意这件事情，换算要注意 ，OK。那我们考试有很多题型，一种题型是取出来，
五百毫升的容易取出一百毫升，倒出两百毫升，然后问你说剩下的四百毫升倒出来两百毫升浓度如何如何，这种题目不用算，容易是均匀的混合物，所以全部跟部分的大小是一样的，所以五百毫升是20%，倒出一百毫升也是20%，没有差，所以很简单，不用算。虽然很简单不用算，但在过去考过很多次。另外一个就是要加水稀释，啦啦，我们就加水稀释。我上课的教法是掌握不变，找到相等。加水稀释谁一样？糖水加水，糖不会变，就写个等式，稀释前的糖等于稀释后的糖。当初请你们上黑板算的时候，你们经常是用古奇班老师的教法，同样公式带两遍。那可是它虽然外表上是同样公式带两遍，中间的核心概念还是一样，糖没有变，所以溶质拿来用，所以就叫做加水稀释的时候，糖水加水，糖不会变，就是我们的做法。那另外一种更讨厌的叫做混合，就两杯倒在一起，糖水加糖水，所以糖会变，水会变，糖水也会变，那么谁不会变？公式不会变，公式还是一样，分母要放的叫做糖水质量，分子要放的是糖质量。那么原来有100克的糖水，有一个300克的，再有400克，所以把质量加起来，糖也一样，原来一个5克，一个2克，再有7克，所以就把它加起来，我们的溶液的质量跟溶质的质量全部就把它加起来，把它加起来就可以了。大家就是我们的混合的时候的做法，我们混合的时候的做法，这就是我们的做法，把通通把它加起来就 OK 了。这就是我们跟各位介绍一些简单的提醒 ，OK。